上吊，一百年不许变，谁变谁是妈妈。妈妈，我想到你这屋睡。你都多大了，你上这屋跟我一起睡？我就是傻嘛。怎么又要跟我一起睡呢？像你这么大的小朋友，人家都是一个人一个房间，自己该独立睡觉了。你不可以在我这屋睡，我不同意。你怎么知道我这么大都要自己一个人睡？你是不是去过别人家睡过？儿子，你可别在那儿胡说八道的。你爹今天不在家，这话能随便说吗？关灯睡觉，什么他一会儿。